这里是海南博物馆，这里展示了一艘800年前南宋的沉船。从这艘海底沉船里挖掘出了上万件宝贝。博物馆里还有一件镇馆之宝，体积小到需要用放大镜来看。今天上午没有安排去景点儿，周大哥又约我一起去吃海鲜。我们来到了这家万人海鲜大市场，不过中午这里吃饭的人不多。我们3个人点了个团购的海鲜套餐，又是周大哥请客。他说这个团购给他省了不少钱，本来要花1000块钱的，结果只花了350。心里很感谢周大哥，又当导游又做东道主。周大哥和谭大哥也都非常喜欢旅游，而且都喜欢健身运动，都算是个老帅哥，在海口过着非常舒服的退休生活。可是我不太好意思拍他们俩。现在到了海南博物馆，进去参观一下。海南博物馆算是个4A 景区，对公众是免费开放的，现场预约就可以。这是1层的大厅。目前博物馆有3个基本陈列展、2个专题展和4个非遗。主要看的是3个基本陈列：南明范科、方外封疆和仙凡之间。首先参观1层的南明范科，这是一个南海海洋文明陈列，尤其是看一看这里挖掘出的800年的南海沉船，以及沉船里的1万多件文物。这艘沉船叫华光礁1号，是1996年在西沙群岛的华光礁附近发现的。这里展示的海底的沉船船板。在发现沉船10多年之后，2007年、08年开始大规模的挖掘这艘沉船。其实在西沙群岛的华光礁附近发现过几艘沉船，不过只有这艘华光礁1号保存相对完整。打捞这艘800年的华光礁1号沉船是个难度极大的工程。经过对船上文物的鉴定，认定这艘船是800年前南宋的商船，好像是从泉州驶出，在西沙群岛沉船的。打捞上来的船板不能直接展出，要经过很多技术的处理，包括脱盐、脱水很多道工序。里面的实验室里就是经过处理的船板，总量是511块。这是刚刚打捞上来未曾复原的一些文物，大部分都是瓷器，应该是销往东南亚的。除了瓷器，也有一些陶器和其他的东西。这是修复完整后的一些瓷器，有盆儿、碗儿、盘儿、罐儿、盒儿。地板下面展示的是海底沉船的一些文物。展厅里除了大部分是南宋时期的文物之外，还有一些其他朝代的。在西沙群岛的华光礁附近，还至少发现过其他2艘沉船。有一些是明清时候的铜器、石器。发现华光礁1号沉船是一件非常重大的事件，因为这艘船是一个科技含量非常高的商船。华光礁1号是福建产的船，其中有一项是水密隔舱技术，可以说是当时世界上最先进的商船。
马可波罗也曾在他的游记里记录过这样的商船。这里还展示着其他一些文物，包括一些航海的记录和地图，说明中国自古以来就在这里。一楼展厅还有一些沿海渔民的生产生活状况。现在来到了2楼的陈列馆。2楼主要是方外封疆，也是海南历史陈列。这里的展厅全方位地展示了海南的历史发展变化，还有人员变迁，有很多丰富的图文资料，几乎展示了海南岛从40多万年前的史前时代，一直到民国时期的漫长历史变化。这是新石器时代的。到2楼主要来看的是这里的镇馆之宝。史书上记载，海南岛是公元前100多年前正式划入中国的汉朝版图，而这里展出的一个实物更加充分证明了这一点。这是一枚叫朱炉直盔的官印，这是1980几年在海南乐东县发现的。这是一枚银制的官印，体积很小，上面有一条小蛇，小到只能通过放大镜来看清。朱炉是县的名称，直盔代表着爵位，用以册封有功的大臣。这枚印章就是朝廷赐给当地的守官的，这上面就是印章的4个字：朱炉直盔。没想到吧，这枚小小的印章就是价值连城的海南博物馆的镇馆之宝。再来看看2楼博物馆其他的展品，这些是汉朝的一些铜器，有像锅一样的，这是一些汉朝的陶器，这是瓷器。鉴真和尚第5次东渡日本时，也因为迷失方向，流落到海南的三亚。在博物馆的历史陈列里，有大幅的篇幅展示了一些贬官文化。海南有很多被流放、降职、发配到海南的一些非常棒的官员，包括苏东坡、武功慈利的5位大臣，还有邱俊、海瑞，这些都是历史上的风云人物。直到目前，海口市还有很多这几位历史名人的一些古迹，包括武功祠、海瑞墓、邱俊的故居和邱俊墓。我准备找一天时间，把这几个地方实地参观一下。博物馆里还有一些明清和现代，包括民国时期的一些文物展览，还有不少照片，有下南洋的，还有外国人拍的当时海南人的照片。2层还有2个专题展览，一个是墓中皇后，也就是海南黄花梨的陈列展，展示了黄花梨的生长环境、药用价值，还有制作的一些家具。这个是黄花梨做的椅子全部拆解下来的样子。这个是海南沉香陈列，也叫香中魁首。3楼展厅展示的是仙凡之间，通过各种文物和史料的展示，带领观众纵观整个海南岛，既能领略本土文化的厚重，还能了解很多移民文化，包括水上生活和陆地生活。这是整个海南风情系列的展览，包括在海南居住的黎族、苗族，还有回族。
3楼还有海南的4个非物质文化遗产系列展览，可以在这个展览中用短短的时间了解整个海南的文化。海南建省时间并不长，是从1988年开始的。经过30年的努力，海南省可以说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很多人来海南旅游，甚至只用1周时间，可能也只够在三亚度个假的时间吧。其实海南的旅游和文化资源真的很多，我也希望用我简单的足迹和介绍让大家了解一些，也谢谢大家的关注。